越南那个骑行方式是真的是骑摩托车为主啊，你看看路上。今天小舅子带我去那个胡志明啊，然后呢去那个探望朋友吧，好久没有见了哈，去看一下那边的工厂怎么样啊。现在呢我们从那个展盘啊，越南西林啊展盘出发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那个市场啊都挂满了那个国旗啊，是因为呢越南国庆节马上到了啊，9月2号。大家看到前面了没有？有一个那个界碑啊，上面呢写的是那个西林2个字啊。过了这个门呢，就是胡志明市古直县哈，它是属于胡志明这边的啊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到达了这个胡志明市的街区啊，这个呢是那个胡志明12郡哈。也是郊区哈，还没到市区。越南那个骑行方式是真的是骑摩托车为主啊，你看看路上。好了，现在给大家看到的是那个街区哈，大家觉得那个越南胡志明啊那个穷吗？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建筑物哈，这是立交桥哈，在桥上拍的。这边呢看到的是一个商场哈，那个韩国的商场吧，好像是，因为我之前呢来过这边那个吃过东西啊。这旁边呢是那个停靠摩托车的地方哈，好多摩托车啊这边。大家可以看啊，是做鞋的啊，有2层的。已经到达工厂了啊，这么多鞋样板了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有说英文的跟他们这说话，靠大家配合嘛。看到吗？ I need you support。OK。No problem。因为我们就买你很厉害啊，可以做起来嘛。妈，你要碰到一个人呢，你这样问我们计划，我们稍微挨住啊。真的。因为它这个就是个弊端。像那个天天都摆高寒路。回去了啊，下雨了。那个路边上全是水啊，越南的摩托车网络。看这个路边摊啊，这么多卖那个菜的啊，这么多。农村啊，它那个吃水啊的那个井啊是这种的啊，还有那个里也是一样的啊。然后他们都是通过这种水箱哈，那个抽上来哈，放管子才吃啊。跟我们不一样哈。好，这期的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啊。